欢迎来到新闻频道。当您订阅频道时，演员们会很高兴。孟子义与王传君画作100秒合影，桃花坞录制首日影回忆。桃花坞之所以能成为近几年最有温度的慢综艺之一，从来不是因为它有多激烈的游戏环节，也不是因为节目设置有多复杂，而是因为它总能在不经意之间，用一些细小的瞬间击中观众内心最柔软的地方。最近《桃花坞》新一季开始录制，孟子义回归后的一个小小举动，就再次让无数观众瞬间梦回曾经那个温暖又治愈的桃花坞。录制首日，孟子义特意和王传君曾经画下的100秒作品合影，只是一个简单的打卡动作，却一下子勾起了很多老观众的集体回忆。很多网友看到照片后纷纷感慨，熟悉的感觉终于回来了。桃花坞还是那个桃花坞，光是看到100秒，就已经开始怀念以前的日子了。其实桃花坞最特别的地方，就在于它总能把一些原本普通的小物件，慢慢变成观众心中的情感符号。王传君当初画下的100秒，本身也许只是一幅普通画作，但随着节目播出，它早已经不仅仅是一幅画，而成为了桃花坞温暖氛围的一部分。它见证过雾民之间的相处、欢笑和陪伴，也承载了很多观众追综艺时最放松、最快乐的情绪。而孟子义这次回到桃花坞，第一时间便选择与100秒合影，其实也代表着一种情感上的回应。他不是简单完成节目流程，而是真的把这里当成一个充满回忆和情感连接的地方。所以当他站在画作旁边露出笑容的时候，观众会自然地产生一种老朋友回家了的感觉。这些年，孟子义在综艺中的表现一直很特别，他身上有一种很真实、很鲜活的生命力。很多艺人在综艺里会下意识维持形象，害怕出错，害怕被吐槽，但孟子义却总能以一种很放松的状态去面对镜头。他会犯迷糊，会语出惊人，也会因为一些小事开心很久，但正是这种不端着的状态，反而让观众越来越喜欢他。尤其是在《桃花坞》这种偏生活流的综艺里，孟子义的性格优势会被无限放大。他总能在大家气氛有些安静的时候突然贡献笑点，也总能在别人情绪低落时自然地把气氛重新带热。很多人喜欢他，并不是因为他完美，而是因为他足够真实。也正因如此，孟子义逐渐成为桃花坞中不可缺少的一部分。很多观众甚至会觉得，只要他出现，节目整体的氛围都会轻松很多。他身上那种天然的综艺感，不是刻意制造效果，而是一种由性格本身带来的感染力。这一次重新回归新一季《桃花坞》，大家对孟子义的期待值明显也变得更高了。因为观众知道，他总会在不经意之间制造出许多名场面，可能只是一次聊天，一次发呆，一次突如其来的脑回路，都有可能变成让网友反复回看的经典片段。而更重要的是，《桃花坞》之所以能让观众持续喜欢，很大原因就在于它始终保留着人与人之间最真实的互动感。如今很多综艺越来越强调冲突、对抗和剧本感，但《桃花坞》却始终保持着一种难得的松弛感。大家在节目里一起吃饭、聊天、发呆、做手工，看似平淡，却恰恰最容易让人感受到生活本身的温度。孟子义和100秒的这次合影，其实也像是一种情感延续。它让大家忽然意识到，原来那些曾经在节目里被打动的瞬间，并没有随着时间消失，而是一直留在观众记忆里。当熟悉的人再次出现，当熟悉的画面再次重现，那种久违的温暖感也会重新被唤醒。很多网友都说《桃花坞》像是忙碌生活中的一个乌托邦，大家在现实中承受工作、
压力和情绪，而桃花坞则像一个可以暂时放松下来的地方。这里没有太多竞争，也没有过度制造的矛盾，更多的是人与人之间自然流动的情感。而孟子义恰恰就是这种温暖氛围的重要组成部分，它会让观众觉得轻松，也会让大家感受到一种真实的陪伴感。或许正因为如此，当他重新站在百灵鸟旁边的时候，才会让那么多人瞬间破防。因为观众怀念的从来不只是一档综艺，而是那个曾经在某个夏天带给大家欢笑、陪伴与治愈的桃花坞时光。也期待新一季桃花坞中，孟子义继续带来更多让人惊喜的瞬间。希望那个永远充满烟火气、永远温暖治愈的桃花坞，能够再次成为大家疲惫生活里的快乐出口。